看到来去，看眼睛，哦，看到我的照片，哦，帅哥在那边。哎呦，我去厕所蹲下去，然后一起来啊，我这边就哦，好像抽筋一下，拉住，拉到很厉害，就不可以弯，会痛。嗯，明白，拉到我们就拉到神经线了。我要穿小裤子，穿不到了，拿不上来，拿一下，哇，拿不上来，这个脚很奇怪啊，你想啊，它有时候这个骨头在这边呢，你弄下弄到这边就开。哦，也可以，等一下要慢慢找回去，跨回去了。明白，卡住，我们叫卡住了。嗯，好了，部分的上面是一条大筋的，这里有七条大筋的，这个大筋很重要，会影响到很像头痛啊、手麻痹啊、五十肩的，全部是在这里。好，按在这个是第一，这个是第一，在这里啊，这里痛了。那这个第二，这个第二在这里，第三，这个第三，第四，四五五六六。七 ，OK， 你的问题最大的是在一跟二了，这个还好，这个还好就是在你的右边，这里痛了，因为我这个是这样的，手麻痹哦，不舒服，全部勾上面，好，可以高一点，右手跟左手左手跟右手肯定有一点分别的，因为你这个有肌肉，你的问题最大是在这条压到了，哇，要命要命，要命要命，要命在打篮球了，要命。看你 video 一直在按，我就是按不会痛哎。看我按人家很舒服哦，现在给我按哦，那哎那，按了一下好，等一下没有聊了。好，现在你看这个手上啊，可以到我的头了，这个呢可以到我的手，来这里 OK 了，在这里转去后面呢，垫到我裤子这里跟这里也可以了，转过来，啪，没问题。好，你看这个手啊。三来到这里啊，卡住了，哎呀，痛了，不舒服啊。这个很紧。是啊，这里也是哦，在这里也是哦，这里转去后边，这里卡住了，哎呀，哇，好大声啊！这里也是有，哇，这里还大声了，哇，完全。那你看你的手啊，三，这里可以，二转过来这里，对，舒服很多。三放过来这里，上下 OK 了。第四，手指放下一个 stopper， 垫在我的裤子可以，肚子也可以，肩这里可以。再转过来一，嘣，也舒服很多了哦。好，看这个手啊，三，pop 旁边 ，pop 这里，就转过来一。再转过来，好看啊！再按一、二、一，轻松很多，一，受不了了。好，现在是个手上下啊，轻松的头也是哇，上到来去，看眼睛，哦，看到我的照片哦，帅哥在那边，哎呦，看不到，在那边。转过来这里很好，现在调整全身了，拉耳朵，耳朵是头痛的位置，不要哇，很大声哦。现在呢，拉风出来了，一，二，三，没有再讲，这会痛。哪一个手？哪个手？这两只都会，这个比较严重。严重，你看这个手按啊，按到这里，啊，这里好像痛了，你看按一点点，这里痛了。走位了吗？如果没有走位，不会痛的。来，在这里，OK 了。好，现在阿姨，你看，在这里按 hips。现在按人家很痛了，现在一个节、两个节、三个节、四个节了，可以收。对了，上的时候，也是轻松了。这个节，
会痛，会会松了很多。嗯嗯嗯嗯嗯嗯 ，OK， 全部对。放上去，试一下我的脚，很好，呼吸，是啊，嗯。听到我包包全部都不对，全部走了，走去右边的全部。啊。啊，来一按，嗯，舒服了。这个手两边，嗯，平线了。这里两三个，平线了。去后边，嘿，不是不是，舒服了。在这里转，嘿，不是不是，轻松了。好，啊，吱吱，嗯嗯嗯嗯。全部走位位，听到呱呱呱哦，现在一、二、三，嗯，一、二、三，咦，松很多呀，啊，一、二、三 ，very good， 好，现在阿姨睡下来呀，旁边睡侧睡，腰子回去，嗯，脚子，这个脚弯弯，对，对了，哇，硬了啊这里，有了，嗯。来这个，喂，阿爸，走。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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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好。另外一个方向啊，这个骨头，这个骨头，嗯，练，练完了。嗯，好，这个放一，二，转，拿来在这里。嗯。哇，听到不？哎呀，好，听到哦，好，这个，这个很重要了啊。刚才你听到的臀位一个卡卡啊，全部卡住一边了，所以影响到欧亚脚、膝盖、臀位这里全部痛了啊，全部是在这里的。好，现在呀、啊，没有，或者有四个部位，刚才在后边站住了，五不平、嗯，刚才左右，第三是前面，这个前面是最重要的，就是有。第三、第四、第五，喘不上气的，喘不上气会影响到脚麻痹啊，不舒服，全部是那个在这里。好，你看呢、啊，我脚的位置啊 ，underway 来，这个是美轮功的第三，哎呀，痛哦，哎呀，好，这个是第四，哎呀呀呀，这个是第五，抓抓抓抓，喘不上气，叽叽，哇，痛痛到晕了哦，你看很小力按而已啊，叽叽叽叽叽，一直动啊。要及格，一好，等一下没有，为什么会很重？就是你的盆位呀、啊，卡住了。好，第二，你看这个脚弯的时候啊，弯弯到来这里，你看，应该是膝啊，你的膝盖到你的胸口是三个手指到四个手指到这里嘞，卡住了，就是在这里不对哦，所以影响到这条筋这里跟前面了。你看，尿尿尿尿尿，好，第二放来这里开脚。开不完，这里还有四个手指进去，这里最痛了。嗯、好，第三，第二这个是不对啊，会影响到你的膝盖，膝盖按在这里也是。哎呀，两个手指按，哎呀，一个手指按，哎呀，这里也不好啊。好看你的，右边，这个第三也是不舒服哦。这个第四，哎呀，这个是第五，哎呀。这个更痛，这里。好，小小丽啊，你看，这。叽叽叽叽叽叽叽，全部的走位啊，有时候脚啊、脚麻痹啊，没有力啊，就不痛了。走路走不动。哎呀，走不动，就是这里塞住那个不够力啊。好，现在看这个脚腕的时候也是太远了，六个手指很像按多，按不下去了。第二很像开也是开不下去了，这里最不舒服，跟这里了，嗯，跟第三。膝盖按这里，哎呀，好，等一下，没有聊了。好，阿姨现在调整你全身了，嗯，放松呼吸，啊，在这里，哇，听到了，啪啪，二，三，四，啊，还有一个脚啊，一，二，三，还有一点呢。四，哇，听到我啪啪，很要声音哦。现在刚才一拉，你听到全部声音是在这里夸夸啊。现在看你的脚有什么分别了？放来这边，刚才开脚比较辛苦了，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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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哩，这个脚弯一，
还有两个手指，我来。第三，刚才这里最痛了，哎，看有压到神经线了。嗯。第三，第四，第五，坐骨神经。三、四、五，坐骨神经。啊，看你的膝盖呀、啊，膝盖在中间，按这里。啊，舒服了，还有一个脚会有喊招声，吱吱啊。Get number three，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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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吱吱吱 ，up up up。Then this leg bend， 哇 ，so light， see two fingers to your chest， so I press my hand， ah， ooh， flexible already， this one， I'm still here， hi， ho， hi， ho。And open, yeah, wow, so loose already. Oh. Mm. Yeah. Ay, your hip flow, that's why you affected your knee, everything. Now, just now all done already, correct? Eh? Okay. Okay. Oh, this one, on here. On, 膝盖, 大大地, on. 刚才, 按很痛, 很好, 现在调整全身啊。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五，啊哈，啊对了，抱抱，抱抱，嘿，对，哇，听到声音哦，咚，对了了，调整你的膝盖呀、啊，哇，膝盖听到哦，卡住卡住哦，就是你有时都不对啊，就是在里面呢，它走位，它走位如果走的不对啊，会很像走出来的感觉。还有你的里面的那个胶质了不够、嗯，啊，再来跟你调回曲线、嗯，啊，在这里怎样转？一跨跨，啊，听到我 pop，、哦哦、再转个一下，一、一、二、二 ，pop， 那再第三次，嗯，啊，开始越来越松了，因为那边你卡住太厉害，现在不可以太大力，慢慢转，再转，再转，转，转松它，进去它的原状的位置，来这里，现在那个也是有垮垮，没有刚才那个垮到啊，脚不可以动了啊，好了好了，嗯嗯嗯嗯嗯，还有我以前可以喷脚，现在不敢喷，喷脚它就拉不出来。嗯，好，怎样啊？哎，看有什么分别了？那现在顺了，顺了啊，OK， good， 这个嘞。Very good， 调整你的盆位，嘿，不是，不是，对了，开回去，现在全部对完了，你看你的脚越来越轻松，开脚也是轻松，这个也是轻松，好好舒服。很好，全部是平线了了。好，现在我很重了，我77公斤了，试一下踢我，嘿，喂，哇，一，很好，二，嘿，哎呦，很大力啊你，三，嘿，最后一次啊，踢，嘿，哇，有力的不是开玩笑哦，这个脚弯，哇，越来越。清楚了，到你的胸口都可以了。这里开开，不是不是，也是可以带到床了。这个也是，嘿，不是，五，啵啵，啵啵啵啵。嗯，对了，看你们压到了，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一、二，没有压到神经线了，舒服很多了，我说是可以跑了。啊，一、我一、哎呦！就变成拉伤。是啊，就是拉你的腰骨咯。